受到高龄化甲少子化的影响，即马人口是愈来愈少。伫日本有超过4成的庄仔头面临灭村的危机。伫兵库县有一个庄仔头，去年有生一个红婴仔，大家是欢喜甲。两岁尾之主笑甲真欢喜，伊毋但是因爸母的心肝宝贝，也是兵库县市爷爷村唯一的囡仔。市爷爷村人口无到60人，居民大部分拢是65岁以上的士大人。20多年来，拢毋捌有囡仔出世过，一直到做 IT 资讯产业的加藤带着牵手离婚搬来遮，村内面才有少年人，规村的人也甲两岁尾之主当作家己的孙。ナチスと何十年も付き合っててじいさんばあさんばっかりでしょ変化もないでしょところが赤ちゃんという自分でもだから若い頃思い出したんじゃないでしょうかね、はい、自分の子供が可愛かったと、そういったイメージが実態として実現したわけですから。74岁村长泽山也讲到少年的加藤一家伙仔，笑甲真欢喜。日本有要甲2万个社区，主要人口的年纪拢超过65岁。市爷爷是其中之一。村内面真侪所在拢看无人，为了要增加人气，真侪所在拢有菜甲人变大的红仔。这么红仔的数量竟然比活人还佫较多。こんなとこにおったら嫁の来てもない言うてみんな。3流大学でも4流全部出したんですわ、どのお家も。それがもう帰ってこんようになってしもて、大学出てほんでやっぱしお勤めがねそっちの方行きますや。加藤一家伙仔这嘛是村内宝，厝边隔壁是大人，常常送因种的农作物甲煮的菜来互因，一个斗相共顾囡仔。对全职主妇的离婚来讲，受到村民的照顾是真幸福的代志。也毋过，毋是每一个日本女性拢愿意留伫咧庄脚，为了要避免偏远地区的女性人口一直减少，为生养囡仔提供支持的传统措施已经无法度说服少年女性。专家建议，伫咧职场就要实现真正的性别平等，包括提供平等的生管的机会，再加上政府的措施甲社会观念的改变，才有可能慢慢改变这种情形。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